古诗词朗读《秋夜寄秋二十二员外》，海海爸爸制作。五言绝句《秋夜寄秋二十二员外》，唐·韦应物。怀君属秋夜，散步咏凉天。山空松子落，幽人应未眠。诗意：中唐五言绝，苏州最古。寄秋员外作，悠然有盛唐风格。三四思秋之思己，应念我未眠，妙在含蓄不尽。快来关注订阅我吧。